100台彩电以及500台空调。这样慷慨的举动究竟出自谁手呢？他就是新疆天地集团的董事长郑大清。多年前，正是靠着村里人给他凑的路费，送他去外地创业，才有他今天的成就。而他今日的身家已经超过100亿，于是他便开着包机回到老家，兑现当年的恩情，挨家挨户的为乡亲们送上价值1000万的红包和各种大礼。那么，身为一个一穷二白的农民，从白手起家到身家100亿，郑大清的创业史究竟是怎样的呢？80年代，我国改革开放的春风吹拂大地，无数勤劳勇敢的年轻人开始涌向外面的世界，抱着对美好生活的憧憬和期待，希望能在大城市中改变自己和家人的命运。曾在部队里见过世面的郑大清就是其中之一。但是身无分文的他，连出去外面的路费都凑不足，也只能暂时搁置自己的想法。而当村里人听说了郑大清的愿望后，就纷纷开始